那也不一定。点儿，今天晚上跟你来乐一下。你神经病啊！那些要不是遇上你啊，不知道怎么找呢。表姨夫，费了五公，来吧，按摩一下。爸爸，带你到美国去。切，难道我很不安分吗？不行啊，我受不了了。德叔，早。好难受的，你知不知道？嗯。OK 呀。不过，早。嗯。再见。你给我告诉他，坐车不给钱的，给钱的。我看见他，看见他躺在马路上。我会把你交给感化官啊。哦，不是一块的吗？神经病，我是拿你过桥的。打扮这么漂亮，哎，走了，等等我，等等我。一看见你，我的心就跳了。你摸摸看。朱太太，我想摸摸。马子，哎，过去看看。好，跟你玩玩啊。来，你怎么了？没什么。是晚了点儿。喂，小猪，可以走了吗？哦，你先许个愿呢。好的，好。嗯，十五二十好不好？这是喝酒。德嫂，过来划拳呢。哎呀，哎，德嫂，你怎么样啊？受伤了，我去拿药。原来你喜欢他，他说他没空，他要等人。啊，是吗？不要。为什么不行呢？你开心我也。宝林。